近日，有网友在曼城球场附近偶遇张哲轩、马思纯牵手散步，两人都穿着一身黑，非常低调。本月初，还有网友发现张哲轩的 IP 地址显示在英国，而今年二三月时，有网友也称在英国偶遇两人，还有爆料称两人来 UK 待产的好像。早前有网友表示，潘尼西林乐队吉他手刘佳曾说祝小乐和马思纯新婚快乐，而马思纯也多次被拍到身材发福的照片。